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Nov。 最近赤明龙活动开跑，很多玩家都在狂刷他的武器和觉醒素材。对于有些玩家在野团中也刷得怀疑人生，甚至有些没 PS Plus 的玩家只能默默地当一名孤独的猎人。今天就分享一个单刷赤明龙的方法，或许有些人会看到很无聊又很无趣，但是对于那些孤独的猎人可以拿来做一个参考。在还没开始前，先了解一下整个活动主要的东西。我们可以在念经婆婆这里选觉醒的念经术来念武器出来，主要的材料就是赤明龙的身体部位。每次念经都会有三把随机的武器出现，都是赤明龙的。基本上我很多武器都是在这里念经出来的。如果你不要的武器，千万不要把它给卖出去，都收起来。然后在封印的炼金术里，把你不要的武器都拿去炼金成觉醒材料，之后再去工坊里觉醒武器。这就是这次的活动主要部分。至于赤明龙的身体部分，我们就来一个单刷咯。首先把你的猫猫装备上掠取刀这个技能，然后就可以开始单刷了。我们主要的就是猎取赤明龙身上的掉落品，就好像影片里的好兄弟一样啦。不用担心会猫的，因为到最后我们也是需要猫死自己的。一场里我们大概可以指令猫来掠取赤明龙三次，当三次完了之后，基本上你就可以自猫了。你也可以穿插一个地理族，多拿一个掉落物，就好像居魔之地一样。就算猫了，掉落物也是还在的，所以不用担心。当任务失败后，就会得到三个赤明龙部位的奖励，这样就完成啦。整个过程包括读取，大概需要五分钟一场。这个就是简单、无聊和无趣单刷赤明龙的方法咯。OK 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此为止啦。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就请给一个 like 我，还有帮我分享出去啦。想知道更多关于游戏的攻略，还有 tips 的话，就记得请订阅我啊。这样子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